苏婷，我们在一起988天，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。在我最失落的时候，出现在我面前。在澳洲，如果没有认识你，我可能就不会去过杜拜、日本、乌鲁鲁旅游。谢谢你给我创造的回忆，谢谢你在澳洲的照顾。从此刻起，将和你分享我的一生，无论是顺境还是逆境，富裕或贫穷，健康或疾病，快乐或忧伤，我将永远爱你，珍惜你，尊重你，相信你，照顾你，对你忠诚直到永远。7年多，很幸运在最后2年认识你。谢谢你在我还不清楚自己要什么的时候爱我，
心疼我，但我有坚持下去的动力。从开始到现在，从澳洲到台湾，谢谢你总是让着我，包容着我。答应你，无论你有什么想吃的，我都会变出来给你。答应我，到老我们都要一起去旅行，走遍世界各地。我们生命中还有很多空白，往后让我们牵手一起去填满，同心协力去创造我们所向往的生活。今天开始，我们就是一家人了。希望我们能一直保持最初对彼此的热情与耐心，携手走一辈子，莫忘初衷。